这是庄士光老师为 LibriVox 所提供的录音《唐诗三百首》第31首《夕次盱眙县韦应物著。夕次盱眙县韦应物。我黄到淮店听红莲歌谣，呼呼红旗袍，绵绵叶点香。凝固于山高岸，岸黑罗洲边，独倚夜静观，天将未明天。完。LibriVox 录音是公众所有的，